有人说30岁了没吃过驴肉，兄弟们，还有多少人没吃过驴肉的？举个手行不行？甚至有的朋友还评论说，长这么大了从来没见过驴。关注我，天天让你看驴。哟，来养殖场了，继续给驴修蹄子。这驴得越来越瘦，不要可这么胖了。驴主人说有2头驴都拐了，本来都胖了，准备卖了，结果胖不起来了，越来越瘦。这是2后蹄啊，脚底都是裹的。咱们再看前蹄儿，这是其中的一个前蹄儿，这是另外一个前蹄儿。2个后蹄都歪得太厉害了。修这2后蹄儿。哟。俩这一刀。切下来了。好嘞，炸，这头驴还稍微的瘦一些，走路有点拐，看蹄子开花了，长成猴了都。年久失修就会这样，蹄子开花了。这驴瘦啊，这驴你看这肩不一般平。老驴老光板了又是。驴踏破鞋。这是会的，骑的上去啊？啊，会着了，会的车上。你说蹄子这是长劈了，这是。哟，电梯到。对。
哟，这个模式，走走走吧。